各位观众大家好，又来到我们的开箱时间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开的话就是这一支 Realme XT。如果最近有在注意手机的话，会发现这支手机目前在台湾是非常的红哦。应该是怎么讲？就是台湾现在都在抢这支啊，因为这支就是我们目前的所说的不到10000元的 CP 之王啊，就这支。然后它的售价的话是7999，然后小弟我刚好很荣幸的在它的开放购买的那一天就抢到一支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开这一支我们的 CP 的王者 Realme XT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封面的话，我是订购了蓝色的，它封面的话就2只手机，然后这它的 mark， 然后在旁边就它的牌子哈，然后这边一个 R 的图案，和右边一样，然后后面我们就不讲了。然后我们这只手机的话，它为什么会说是 CP 的王者？就是它的搭载的 CPU 的话是712的哦，就是那个高通712，然后配上8G 的 RAM 跟128G 的储存容量，然后再加上它有 NFC， 然后又有那个2CA， 而且是全台湾的那个5家电信商的 CA 都有那个囊括在里面，所以它的 CA 是很完整的哦，它的2CA 是很完整的。然后有 NFC 的话，就代表它可以用支付哦，我们那个一般的那种什么 Google Pay 那些支付的话也可以用。所以以这个价位来讲，又搭上高通的 CPU， 因为大家还是比较习惯用高通的 CPU。8G 的 RAM 跟128G 的储存容量，再加上它可以双卡就算了，还可以再接记忆卡，而且不是3选2，是3卡都独立，所以这个非常吸引人。所以这只手机当时决定要开卖的时候，非常的抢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手机的内部吧。我们现在把盒子打开，然后我们打开之后，我们先看到就是这一个。它有那像我之前开的那个华为的那一只的话，是直接看到手机，不过这一只的话并没有，就看到这个盒子。盒子打开的话，这个盒子里面的话，它就有一个它附的果冻套，果冻套在这边，它附的果冻套。它这次这个果冻套的话，它不是透明的，如果我们在荧幕上面这样看的话，它有一点黑色的哈，就有一点不是纯透明的，就有点黑色的。然后它的果冻套比较厚，摸起来的话比较硬啊。这果冻套我们就放到旁边，然后再接下来我们就会看到的就是手机，手机在这边。然后手机的话，我们先把它拿起来，我们今天就先不看手机，手机先拿起来，然后拿起来之后放旁边，我们再看把这张纸拿起来，就看到它的充电器跟它的传输线。它这个传输线跟那个我那一次开的华为的5T 是一样的，就是一定要他们的专属的充电线配他们专属的充电器，才可以开启它的专属的快充。然后它的快充的话，在这边哦，这是个 VOOC， 我记得是 3.0 的版本哈，VOOC 3.0 的版本。所以如果你要支援它的快充的话，一定要配它原厂的充电器跟它的充电线。它的这个线的话，我们这样看起来是真的是比一般的 USB 的线还要粗啊。然后它的头是 Type C 的，然后它这个是用黄色代表，所以它的充电器这边是黄色的。它的充电线其实它的这个头里面，我们这样看的话，应该微微的也看得到它是黄色，这是他们的专属的颜色。然后再来盒子里面，唯一可以看到就是卡针。好，那我们盒子大概就介绍到这边完毕。那我们现在来看手机，因为这手机我大概已经有给它操作个1天了哈，就大概玩个1天，所以让我了解一下它的功能。我这直接可以告诉大家，等一下我可以告诉大家的心得。然后以7999的手机，它有屏下指纹哈，它有屏下指纹。我们现在看到有屏下指纹，我们从这画面来看的话，看得出来。就是现在我把它解锁，我们现在看到它已经亮出了这个指纹，然后我的手一点一下，它解锁速度非常的快，
而且手机的话，它本身你一买的时候，它就有附上保护贴了哈，它上面就已经贴了一个保护贴，所以一开始因为新手机一开始出来的话，可能没有保护贴啦，所以外面也比较难买到的话，你可以先用它原厂附的保护贴先挡一下。那我们看一下我这次买的蓝色，那我这次买的蓝色的话，其实它的一边是蓝，然后一边是偏紫色。我们看这个侧边这边，它这边已经像有点蓝绿色了。这一面的话，那我们到另外一面的话，这一边看起来是完全就像我觉得啦，已经是深蓝色或紫色的颜色，所以它跟那个5T 的那一只比起来的话，5T 的是蓝的话不是比较均匀的。然后它们的排列一样是这样4镜头的，后面就4镜头。然后前面的话，它这个就不是那个挖孔屏，它是我们一般的比较常见的水滴屏在这边。然后我们就可以这样解锁它的界面，就这样子。然后 NFC 的话，它的 NFC 我记得的话是在这个区块，哦，就是我们上面的这一个区块的位置。然后这只手机我大概今天我认真的玩了一天，因为毕竟还是要熟悉这只手机的操作。玩的心得是，这只手机如果以7999的价位来讲，它完全不会对不起这个价位。然后它的拍照，我今天也去拍了大概就整个下午。等一下影片的最后我会放它今天拍的效果。我是觉得它的拍照其实以这个价钱来讲还不错，虽然没有到那个华为5T 的效果，可是我是觉得很接近了，就觉得这个拍照是可以使用的。然后我今天在用的话，我是觉得它的微距啦，它的微距拍照的话，效果比较没有那么好以外，其他的它的没有那么好，不是说不清楚，就是它微距拍的话，可能是画素比较低一点吧，所以那个照片是感觉没有它其他的镜头这么抢眼呐。虽然画素不代表的画质，可是我是觉得它这一颗的微距跟那个华为的5T 比起来就没有到那个能力。不过其他的镜头比起来，其实我是觉得非常不错。然后这个手机有这样用的话，其实7999非常推荐买这支。如果你抢得到，有 NFC 又有快充，又屏下指纹，然后后面又有4镜头，然后128G 的储存容量，8G 的 RAM， 然后3卡独立，还可以外接记忆卡哦。所以以7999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建议大家也去抢一支吧。哦，这只手机如果你送给你的小孩，如果真的小孩在国中或高中送给他们一定会非常开心，因为这个已经非常够用它的使用。然后对，讲到这个就想到，既然讲到这边，我就想到我们一定要看的就是安兔兔的跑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只手机，我测它的安兔兔的跑分在这边，哦，就带给镜头来看一下，这只手机可以跑安兔兔的分数在这边，个十百千万10万22万分，以7999的手机可以跑22万分，对一般来讲是非常的够了。然后我大概讲一下我的其他的手机，像我的那个 Sony 的10 Plus 那一只啊，我记得它好像是高通的 S636吧，没记错应该是那个 CPU 的话，它大概安兔兔 V8 的版本的话，大概可以跑13万分。然后我的 ZenFone 4的话是高通的660那颗 CPU 的话，可以跑17万分。然后这个 S712 的话，它可以跑22万分。所以如果你要玩一般游戏，也不用担心，RAM 也够，储存容量也够，又能装记忆卡，又有屏下指纹，所以很明显，如果你要选7999左右的机子，应该目前就非它莫属。好，那我们影片的最后，我会放上我这一次拍的这只手机的照片，放在后面给大家欣赏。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结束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